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李文怡，欢迎锁定今天台湾新思路节目。我们看到2020年因为肺炎疫情，全球各国纷纷祭出了锁国政策，并让客人不愿出门，但这一场灾难对进口车商更是考验，内地生产的能力愈发重要。像是在台湾市占第一的胎压侦测器业者陈的电子，15年来就坚持市场要放眼全球，但生产研发深耕台湾。当然你做 mass production 的毛利就相对很低，那你做模组多样化，你的客户稳定性会很高，但是你的很复杂，所以说你的门槛变得很高，就是大家也不容易进来。那对我来讲，我认为台湾会比较适合这一块。装在轮胎皮跟钢圈中间，这小小一个胎压侦测器，代表的是全球上千亿的庞大商机。陈的电子2005年成立之后，专攻高低温电子、电源管理跟无线通讯技术，如今市场遍及欧美、日本跟中国，因为它的产品可以耐受最低-40度、最高125度的超高温，5年不用换电池，每3秒就可以侦测一次。这样的技术优势，靠的是砸下数千万打造位于中科的秘密基地。在灌这个标，好，它这里都自动的。这就是我们刚刚外面看那个黑色那个模式。对，那个对。那这个灌下去以后，它就是让里面没有空气的。好，然后第二个是震动撞击，它也不会跑掉。如果今天这个客户觉得人开车身上坏掉了，他拆下来，他可以看 ID 号码，可以要求我把所有的履历都拿出来，那个履历代表什么？哪一个批次的零件在什么时候？电池是几月几号进到台湾？几月几号组装？那组装的测试纸，等一下我们也会看到所有的资料我们都储存起来，都可以 tracking。所以生产履历就一目了然。对。为了更贴近客户，许清瑶还灵机一动，自己出月刊跟影片宣传，不但翻译成英文、德文跟意大利文版，还推出专属 App， 让轮胎行业者只要按下手机键就能销路成功。不但是全球唯一，陈的电子还找上苹果 Apple 开发手机专用接收器。这个棒棒糖只要插到顶天座，那我就可以收到胎压，然后传到 iPhone 来。所以它就另外设计一个 App。Apple 我们自己做，好，我们自己做，我们做完就要让它认证。从 B2B 到 B2C， 就是要找出更多商机。